那接下来我要做第4点 ，C left 区块超连结，因为我们这有超连结，要把超连结拿掉，所以要把那个 A 呀、C left 的 P 的 A， 啊，所以我一样再加一个复合的，所以是 C left 没有 C left。哦，没有就自己答。C left， 这个的话是 C left 的 P 吗？我看一下哦，我们现在做的是第4点超连结的部分。那超连结的部分，因为我们这超连结的话呢是 C left， 然后我可以改这个。它是滑鼠的部分，哦 ，A， 超连结是 A 啦哈，所以超连结是 A， 所以只要这样就可以了。C left 的 A， 改这个东西就可以了，然后他告诉你就是说，按确定 ，A 代表是超连结啦哈 ，A 代表超连结。然后告诉你说超连结没有底线，而且颜色是66633，所以它颜色是井字号66633，你可以先套用，让它变成这个颜色有没有？然后超连结没有底线，底线叫 text declaration， 有些时候用抄的来不及，要用拍照的。我是说，你们如果在这个记得要拍照哈。这个卡的是66633，然后 text declaration 就是所谓的底线，这是底线，这个是上面的线，然后这个有一些是没有底线，就是按 none 那因为我们这个题是不要底线，所以我要选择是这个。好，不好意思，我刚刚按的是 none， 按的 none 会有底线，然后我这样子的话就不会有底线。你看到我把 none 没有的话按套用，底线消失了。OK， 663，这个的话是第4点的第1点。但是呢，我现在还有一个动作啊，我现在滑鼠移过去的时候，我要有，你看到变红色嘞，我没有变色，我现在目前做没有变色，我只是出现一只手，我本来是箭头变一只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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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现在是要变红色，这个东西叫做 Hover 的效果，所以第4点的第2小点，滑鼠移到超连结的时候会变色，这个的话呢，我目前没做出来，那怎么办？一样要用 CSS， 这个的话有些时候会忘了做，因为你做了一半，你会以为做完了，所以这时候要用一样是 C left， 这个有点奇怪，它为什么不会自己跳出来？好 ，C left， 然后呢，一样是 A， 但是呢，这个可能就要记一下了 ，A Hover 就是我们在之前有一题，好像第206题的样子，还是204题，就有一个 Hover， 好，你可以如果想一下 ，Hover 就是可以那个，Hover 的话呢是它的效果就是你要改这样子，所以你在旁边可以注明一下 Hover， 然后按确定，然后它只要改一个，它只要滑鼠移过去的时候，连结的颜色叫做 FF3300， 所以井字号 FF3300，那这时候呢不能够有超连结，所以这个应该是不用。我们先套用看看好不好？如果它超连结跑出来，我们就把它选择这个如果没有的话就不用选这个啦。套用这个颜色是红色的，这叫 Hover 就是它会有这个滑鼠移过去动态的效果。重新整理，滑鼠移过去，有红色这样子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就是类似这样效果。
可以吗 ？OK，所以这个是 OK 的。好。